去把它燃烧掉。那在第2个步骤呢，就是帮助我们把这个脂肪去把它分解掉。好，那再来呢，第3个部分呢，就是它会抑制食欲，就让你比较会有饱足感。所以今天小龟就是在这个餐前吃，餐前大概半个小时吃，这样正确的。对，因为其实我一开始还蛮抱着怀疑的态度，因为我觉得这怎么可能就是会让我抑制食欲，但是我不知不觉呢，我也吃了1盒，然后因为我觉得，它真的让我有这么多次约会可以，没有约会，只有在家里先保持一下身材，因为我个不高，对我个不高，然后如果胖一点点就很明显，所以呢，要再加上，因为我最近呢有在家里健身，那训练我的腹肌，所以腹肌练得很好，对，就是那个腹肌不能有太多的肥肉把它遮住，所以我就必须让自己在饮食上面做一个控制，对。然后呢，因为觉得它很有效，已经快吃1盒之后，我才发现，原来它还有另外一个绿色的舒畅，这个是迷你舒畅。然后因为我也是一个排便非常不顺畅的人，哇，对，然后我也讲，好吧，再保持着一个试试看的态度。